场百年大疫并没有击倒我们，反而让世界看到了台湾，看见了一个团结的台湾。我要感谢台湾人民团结防疫，从防疫团队到民间伙伴的共同协力，让我们稳定控制住疫情，让台湾的经济稳健成长。我们也让经济成长果实和全民共享，我们加薪，我们减税，我们增福利，我们不只是摆脱过去22K 的困境，股市上万点成为常态，我们还改革了零股交易制度，让小资族多一点小确幸。我们也让台湾的产业走向国际，对美国出口金额翻倍成长，对西南向国家的出口跟贸易创历史新高。现在对中国的出口将近60%是机体电路，台湾用强势的产品翻转依赖。现在台湾在全球供应链占有一席之地，台湾的产业小而重要，小而关键。现在世界讲到台湾就会想到科技，现在世界讲到台湾更会想到民主。面对威权主义的扩张，我们不挑衅不冒进，我们也绝对不会在压力底下屈服。我们信守承诺，维持现状，致力维持台海的和平稳定。我们也坚守四个坚持，捍卫2300万台湾人民共同的利益。这几年下来，民进党用稳健的执政证明了台湾是区域安全跟全球供应链体系中最可靠、最稳定、最安全的合作伙伴。这就是民进党的韧性，受到支持的时候我们不会躁进，遭遇到逆境的时候我们坚持理想，面对挑战的时候我们稳健的前进。